身边的朋友若睡到打呼，我们羡慕说他睡得好熟好香啊，但真相是打呼就像拉警报，小心他不是睡得香，而是肾脏跟心脏正默默缺氧，走向衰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洪想医师，欢迎来到肾宝斯乐肾脏专科，一起保护肾脏最快乐。曾经有一位45岁的高阶工程师，他平常没有糖尿病，而且饮食控制，收缩压却长期高悬在160 mmHg 以上，换了多种的降血压药都难以控制。在短短3年内，他的肌酸酐指数急剧上升，肾丝球过滤率掉到剩下不到40分，迈入慢性肾衰竭第3期的后期。这样下去，他离洗肾越来越近，他赶紧搭火车过来挂我的门诊。明明有吃药，为何肾衰竭无法踩刹车？我问他，你晚上睡觉会不会打呼？醒来会不会口干舌燥？他太太补充说，他何止打呼，他打呼打到一半经常就没有声音了，过10几秒才猛然吸一大口气，就像溺水一样。我把他转介到胸腔内科，经过睡眠中心安排睡眠多项生理检查之后，证实他罹患重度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症 Obstructive Sleep Apnea OSA， 每小时呼吸中断高达52次。在胸腔科医师的建议下，他开始佩戴持续性的正压呼吸器入睡。3个月内，他的夜间血压明显下降，降压药也顺利的减量。半年之后追踪更显示他的肾功能停止恶化了，肌酸酐指数明显回升。这个案例揭示了残酷的事实，打呼绝非睡得香甜，而是一种夜间窒息，持续摧毁器官的慢性疾病。打呼绝非肥胖长者的专利。根据卫福部与台湾睡眠医学学会相关的调查估算，台湾30岁以上的成年人中有 15% 到 20% 罹患不同程度的 OSA。 台湾人因为骨骼结构下巴普遍后缩，咽喉腔道狭窄，即使体型不瘦不胖，也极容易因为肌肉松弛导致上呼吸道阻塞。然而更严峻更让人担心的是极度偏低的就医率。统计显示，这些潜在的患者中，真正接受诊断与完整治疗的比例居然不到 10%， 高达90%的患者处于不知情或不以为意的状态，任由身体每晚反复经历数百次的缺氧。这群庞大的未诊断人口，正是台湾高血压、心脏病、中风及洗肾王国背后的隐形推手。节目开始前，还是在这边提醒大家，抖音3宝胶囊是诈骗，抖音3宝胶囊是诈骗，抖音3宝胶囊是诈骗。脸书7日膳食粥是诈骗，脸书7日膳食粥是诈骗，脸书7日膳食粥是诈骗。千万不要在脸书或抖音上面购买任何东西，有任何不清楚的，可在这边留言求证发问。我没有在脸书做任何肾宝斯乐的广告，你只要看到脸书广告去购买，几乎都是诈骗，都是仿冒品。网络上只有肾宝斯乐、生咬生物科技官网与虾皮官网才能买到真货。不清楚可以点击下面说明栏的链接。肾友体质不一样，需要任何吃的、喝的、擦的、涂抹的，一定要寻求肾友的专业品牌。肾宝斯乐是全世界极少数专业聚焦于肾友健康的跨国生技公司品牌，开发并提供全世界符合肾友的专业生技产品，包含肾性益生菌、肾性鱼油、特级冷压初榨橄榄油、5合1南瓜子与肾友极致保湿精华。目前可以网络订购，运送至台湾、美国、英国、中国、港澳、日本、新加坡、马来西亚。可点击说明栏的链接，寻找适合你的产品。最近很多脸书一页式的广告都是诈骗，千万不要相信。肾宝斯乐官网购买最安心。关心肾脏的本频道肾友一定会问，为什么打呼会加速肾脏衰竭？肾脏的重量仅占我们体重的 0.5%， 却消耗近全身近 20% 的心输出量，其核心单位肾丝球是一团精密的微血管网，对血压与氧气极为敏感。当打呼演变为睡眠呼吸中止症 OSA 时，身体会发生一系列连锁的病理反应。1. 夜间间歇性的低血氧与交感神经暴冲，呼吸中断导致血氧降至 80% 以下，大脑会剧烈的活化交感神经，释放肾上腺素，强迫全身血管猛然收缩，使血压飙升。2. 肾丝球高压与过滤屏障被破坏，肾脏入球小动脉剧烈收缩，致内部的血管动力学失衡，
肾丝球面临高血压与缺血，微血管内皮受损，蛋白质渗漏出至尿液，进一步毒害肾小管，并引发肾脏纤维化。3、氧化压力跟慢性发炎，缺氧恢复再缺氧，在这样反复过程中会产生大量的自由基 ROS， 激活全身的发炎因子，加速肾间质纤维化跟硬化。4、打呼肾衰竭双向恶性循环， OSA 透过缺氧与高血压加速肾功能的恶化，而肾功能的下降导致水分排不出，体液滞留，平躺时水分回布至我们的颈部，造成咽喉组织肿胀，又加重了夜间呼吸中止。接着我们来看 OSA 缺氧对身体的5大全身性伤害。1、心血管系统，诱发夜间血压不降反升的顽固性高血压，增加心房颤动，深夜心肌梗塞与脑中风的风险增加了2到4倍。2、内分泌与新陈代谢，慢性应激使压力荷尔蒙上升，胰岛素阻抗上升，增加糖尿病跟难治型肥胖的风险。3、大脑与认知功能，缺氧损伤海马回，造成记忆衰退，睡眠碎片化，使大脑无法清除毒素，加速阿兹海默症与失智的发病。4、精神与情绪，长期消耗血清素，导致慢性焦虑与忧郁，日间极度嗜睡，更容易引发重大交通与公安意外。5、免疫与血管内皮受损，抑制自然杀手细胞功能，一氧化氮合成减少，导致血管硬化衰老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些恐怖的研究数据。大型追踪研究指出，未治疗的重度 OSA 的患者，全因性死亡率是正常人的 3.8 倍，致命性心血管事件高达 2.9 倍。另外有一篇统合分析证实， OSA 是慢性肾脏病与蛋白尿发生的独立危险因子，重度患者患 CKD 的风险高出 1.3 倍，而接受正压呼吸治疗者可以显著降低蛋白尿，并延缓肾功能恶化。另外有一篇研究呼吁将 OSA 视为与高血压同等重要的慢性病源头，早期干预可以大幅降低洗肾等医疗成本。民众可透过 STAR-BAN 的自我检查表，打呼声大，白天疲倦，曾被观察到呼吸中断，有高血压大于30，年龄大于50，颈围较粗，男性，若符合以上3项以上即属于高风险。若有夜间频尿大于2次，晨起头痛，口干舌燥或血压难以控制，应尽快就医。临床上可透过持续性正压呼吸器 CPAP 打通呼吸道，或由医师评估佩戴口腔矫正器，进行耳鼻喉科结构手术，并配合减重或侧睡。节目就到尾声，谢谢你看到现在。打呼绝不是睡得香，而是夜间求救的讯号。正视打呼问题并积极治疗，保护肾脏与心血管，就从今晚顺畅呼吸开始。最后祝大家都能一夜好眠，不再打呼，肾脏健健康康，谢谢大家。